他可以唱。你确定不是打扫阿姨做的？没有吗？没有吗？我觉得他很幽默。所以他没做那些吗？略。所以是他没做，还是你说他做了一点，但没做的他哪一种话啊？我只能说他很爱我。李成斌金钟庆功，黑袖红内裤，徐伟宁放闪邱泽，他很爱我。一、二、三。曾经放话要穿红内裤等典礼，李成斌直接在庆功宴上兑现啦。影集《他和他的他》在金钟五八大放异彩，成迷女剧集大赢家。今日我一定要跟你讲，阿婆，我爱你。在舞台上泪腺母亲的得奖感言让不少观众为之动容，李成斌妈妈更是从晚上八点哭到十一点。领奖的时候是我35年来第一次跟他说我爱你，因为他很不能接受我讲这种话。接受是因为害羞吗？还是因为他是因为我外公是那个职业军人，他是在军人教育下长大，他就是不会跟你说想你、爱你，或者是跟你拥抱，他觉得很恶心，所以他推开你。他不是又想要出流爱出流水席的钱？我都没问他哎、欸，对哎。肯定奖金都全部拿出去办，婚礼顺便办一办就哇！婚礼，婚礼跟谁？不是要先有对象哦。酒呢？再喝一杯。喝很久了，已经单身3年多，快要4年。换你，你没有单身吗？我们维宁女生早就名花有主啦。邱泽在得知老婆拿奖后，第一时间就透过经纪人回应：不枉费那段时间，我每天在家洗衣、洗碗、擦地。哦，很累吗？你确定不是打扫阿姨做的？我觉得他很幽默。所以他没做那些吗？略，我有就是跟他通上电话，然后他有跟我讲说他说的这些。然后就在电话那头笑。所以是他没做，还是你说他做了一点但没做的话？哪一种话？阿福话？我只能说他很爱我。那下一个单身的那个经纪人，经纪人。那我和你真的。我能控制吗？没有了。宽松肚子那里，真的吗？他已经没什么呼吸了，其实。对啊，我在旁边我已经窒息了。对啊，如果再更紧的话，这不是？对啊，干嘛要为了证明我没有就是去做这件事情？我只想要漂亮而已。因为你说想要跟家人哭吗？他们有看直播，我妈好像就一直狂哭。真的不是一样，跟我同一个妈妈。我跟编剧你妈妈有个不？他们睡了。